8岁小女孩被绑架强奸，医生对她进行了性情检查，不成想结果竟相当严重。Tear the posterior foreshead, complete transection of the hymen at 5 o'clock. Entire introitus swollen and red. You raped her. 此时警察还没意识到，这其实是一起连环奸杀幼女案。为了早日抓住凶手，整个派出所紧接着便忙碌了起来。经过初步调查发现，女孩苏菲4天前被绑架，昨晚一对夫妻在排队等车时，突然有东西从前面的车里掉了出来。可就在男人大声提醒之后，面包车竟突然一溜烟跑了，而掉下的东西就是苏菲。因此，根据这条唯一的线索，大队长只是追查所有开面包车的恋童癖者。而本森则负责和苏菲沟通，争取获得更多的信息。可不成想，苏菲受到的伤害太大，只记得凶手满嘴烂牙，其他的就什么也不记得了。本森不得不又换了个问法，苏菲这才缓缓说出了经过。我被绑架的第一天，他称作派对日，房间里布置的像开派对一样。我吃了蛋糕，喝了饮料。第2天则是拍照日，我换了各种衣服拍照。而恐怖的就是第3天了，称作特别日。他让我先是洗了泡泡浴，然后苏菲就再也说不下去了。不用问，凶手肯定是在第3天性侵了她。本森急忙上前安慰，但苏菲幼小的心灵受到的创伤是难以抚慰的。而就在这时，苏菲的母亲突然冲了进来，强行打断了警察的提问。她拒绝苏菲再回答任何问题，不想女儿再陷入痛苦的回忆中，然后就带着苏菲回家了。这么看来是很难再从苏菲嘴里获得线索了。而这时已经是晚上8点了，于是警察们就准备先下班了。不料刚走进电梯，门突然被扒开了，竟是大队长不让他们走，因为面包车男子又抓了一个女童。这么一来，大家真的是走不了了，必须抓紧时间营救。好在这次终于有了目击者，商店老板称男人是来买啤酒的，然后出门就把外面一辆车里的女孩绑架了。可是店内的摄像头是坏的，没有拍下视频，他也没有用信用卡付费，不过给了我20块，却要我用硬币找的脸，因此我记得很清楚。听了这话，马奇立即命令把那张20块收走，看看能不能查出指纹。而根据他要硬币的举动来看，附近既没有电玩店，也没有自助洗衣店，所以他很可能是打了公用电话。于是警察又采集了电话上的指纹，并调取了通话记录，但所有进程都必须加紧，因为如果凶手的计划相同，回家后会替女孩办派对日，再过8个小时就是拍照日，越往后越不堪设想。于是警察们加班加点开动了起来，甚至把过去5个月发生过的全部案件都查了一遍，力争找出一点关于凶手的蛛丝马迹。可是直到天亮也没有丝毫收获。于是泰勒决定还是得用那个一直不愿意用的方法，那就是逼苏菲说出一些线索。可是苏菲母亲是坚决反对的，她不会再让女儿经历那件事了。即使警察说出了另一个女孩急需帮助，母亲还是不让他们折磨苏菲。没办法，警察只能强势了起来。Mrs. Douglas, we can have a judge compel you to let us talk to her. Well, then that's what you're gonna have to do. 看来母亲真是想抗争到底。事不宜迟，检察官当即向法官提了申请。不料母亲竟请了律师，根本不顾其他人命在旦夕，只想维护自己的女儿不受所谓的刺激，还声称这样太残忍了，请求不要让苏菲再次经历这件事。不过好在法官从大局出发，他必须替另一名孩子的安危着想，最终命令母亲必须将苏菲交给警方。就这样，苏菲又回到了派出所。本森也十分注意提问的分寸，他首先保证了不会提问不好的事情，在得到了苏菲的认可后，就看似随意的问起了你在那里都吃些什么东西。结果苏菲说只有蛋糕和玉米糖，然后本森让他回想什么东西上有名字，不料苏菲还真想了起来，那些派对丝带上有我的名字。至于其他情况，还有男人用一台大机器吹气球，然后就啥也没了。虽然线索不是很详细，但彩蛋上有名字，证明歹徒是在绑架苏菲后才去买的，加上他还租了一台充气机，而拥有充气机的派对用品店本就不多，所以根据这些，警察很快就找到了那家商店。老板证实确实有个男人经常来买派对用品，只是他付的都是现金，根本无迹可查。然而图图疑惑，租充气机不得看证件吗？ We have these cute little mini tanks now. He just bought it. 果然是丝毫不留痕迹。可接下来老板的话却带来了转机，他表示男人来购买的主要就是玉米糖。而听了这话后，警察立即想到了什么，随后就急匆匆赶回了所里。又经过几个小时的奋战，他找出了3份验尸报告，刚好胃里都有蛋糕和玉米糖。这3起案件分别发生在几年前，都是在失踪3天后遭到杀害，尸体也都是在河里找到，所以没有留下 DNA 证据。而根据这个犯案模式，苏菲幸好第3天逃出来了。可不幸的是，现在是另一个女孩的第3天了，也就是说她很快就要遇害了。警察的心情不由得又沉重了起来，他们顾不得休息，又投入了紧张的工作中，纷纷把那3起命案的发生地点都标注了出来。遇害者都是7、8岁的小姑娘，先是被绑架，然后强奸勒死，再丢进河里。而据此分析，每起案件的间隔时间越来越短，由于河水的冲刷也都没留下 DNA， 然后就没有什么规律可言了。却不想就在大家正在探讨之际，又发生了一件意外，几人不得不去厕所里堵住了大队长。原来上级顶不住舆论，硬要他们开发布会，可一旦公布太多，歹徒就会警觉。最终大队长分析歹徒很讲究仪式，按照派对日、照相日、特殊日进行，所以只要不公布发生时间就可以了。而再过几个小时就又是特殊日了，所以当前最重要的还是赶紧找线索。好在最终皇天不负有心人，公用电话的通话记录查出来了，
符合时间的有一通10秒的本地通话，是打去了一家当铺。随后凌晨5点，警察就来到了当铺老板家里，询问他那通电话的内容。可老头一看就是一个不靠谱的人，对于警察的提问很是不耐烦，竟声称可能是打错了，反正那晚上我不在家，根本不知道电话的事。对此警察也拿他没办法，只能铩羽而归，不断的接听各地打来的电话，生怕错过任何一丝线索。不过大队长很快就把他们叫走了，因为罪证科在犯罪数据库里找到了一个与苏菲身上 DNA 符合的样本，取自5年前的另一具尸体。小女孩遇到了同样遭遇，不同的是她是被弃尸荒野的，所以取得了 DNA。看来这是歹徒首次犯案没有经验，而且首次一般都是在自己家的附近，那是他们的安全区。大家立马意识到这可能是破案的关键，于是不远万里，急匆匆赶到了事发地，找到了当初的办案民警，非常诚心的向他们咨询起了当年的一些细节。俩人也很配合的提供了一些符合特征的嫌犯名字。接下来大家就分头筛选起了这些嫌犯，但遗憾的是大多数都不是。直到来到照相馆后，摄影师的助手引起了警察的极大怀疑，因为他们主要是以拍摄学生照为主业，而且更为关键的是一名遇害者的照片就是在这里拍的。看来歹徒是以此为掩护，在学校中寻找猎物。随后警察问出了助手的住址，紧接着就强行闯了进去，但里面早已空无一人，可却有女孩名字的丝带，说明警察找对地方了。看来他是看到报纸逃了。而就在这时，警察又发现了地上的血迹，顺着血迹找到了遇害的合租老太太，极有可能是老太太撞见了歹徒在行凶，所以才被害了性命。他又背负上了一条人命。然而距离第4天只剩下4个小时了，警察必须再加一把劲。可没想到这时却有人反对，本森认为歹徒计划被打乱了，女童应该早就丧命了，可泰勒坚持要像她还活着一样对待，俩人因此大吵了起来。最后大队长不得不出面调解，俩人这才互相对骂了几句后各忙各的去了。直到新线索出现，才再次打起精神。原来当铺老板承认了那晚歹徒给他打过电话，现在歹徒想跑路，又去找他当东西换钱。可这时老板已经从报纸上得知了他是杀人犯，所以主动联系了警方。于是警察利用老板和歹徒交易，在约见地点4周设下了天罗地网。很快歹徒就依约前来，可在喊了几声后，他立即感觉到了不妙，立马就想逃，但为时已晚了。大辆警车从4周冲了出来，很快就将面包车逼停，最后很顺利的将歹徒抓住了。而后泰勒则是冲进了车厢，在翻找了一通后，终于找到了被绑架的女童，幸好她还活着。泰勒悬着的一颗心总算是放下了，可歹徒却并没有就此认命。事后他竟然向检察官提出了协议，愿意坦白犯下的另一起命案。哪知检察官表示4起命案已经全查清了，没有协商余地。这可有点出乎意料了。Apparently there's a 5th victim whose body has never been recovered. 但检察官根本不为所动，因为4起命案足以判死刑了。 I bet the mother would like some closure. 男人很懂得这一点，检察官也不由得犹豫了。本想硬逼对方交代，可男人自知已经抓住了检方软肋，一点也不妥协，只要求免于死刑。没办法，检察官只能去请示上级。可上级领导根本不容讨价还价，因为大众都在盼着凶手死刑。然而检察官已经动了恻隐之心，希望让那名妈妈解脱。 What about the mothers of all his other victims? They want him dead. The city wants him dead. Even protesters against the death penalty want to see this guy dead. 对于上级的这番表态，检察官好似早有准备。你不是说所有母亲都盼着凶手去死吗？那就问问苏菲的母亲吧。 He raped her, and he killed her childhood. I want him dead. 但接下来却话锋一转。 I cried every second that Sophie was missing. I mean, not knowing for 3 days nearly killed me. I can't imagine this poor woman going through that for years. And letting it go on for the rest of her life? I mean, I want him dead, but you've got to help this woman. 就这样，苏菲母亲成功说服了检察院，与凶手达成了协议。最终在他的指认下，成功从树林里挖出了那个女孩的尸骨。就这样，那位苦苦等待女儿归来的母亲也终于解脱了。整个案件到此也圆满结束了。